各位老少爷们儿，大家好！瓷器，陶瓷的瓷，热气的气，一个土生土长的北京大哥，一个直播博主，大卫，我有一个很牛逼的小想法，这后面的北京地铁会是一个大写的圈儿道。今天我会用我的狗皮子和干吃不胖的体质，为你们揭开这一站又一站的神秘面纱。出现了，现在依然是在阜成门，然后来阜成门这边还是要寻找更多好吃的东西嘛。最近呢，在抖音上看到有家店非常火，也算是新进的网红小店啊，带你们去品一品他们家的下午茶做得怎么样？耶，去吃甜点喽！甜点让人心情好的甜点啊！哎，看这个马卡龙，好少女啊！这简直就是把我的少女梦落在了这里，而且各种颜色分层。好的，就这些了。那个底下那个马卡龙能给我来一份吗？就是一个装饰物的样子。这样啊，好，谢谢。现在来迎接一下我的这个焦糖玛奇朵。哇，唇齿留香啊！我觉得这个焦糖香气特别重，然后它这个咖啡有一点苦，但是一点都不干涩。牛奶呢也奶香气也特别重，就是从口腔里顺到喉咙，一直就是丝滑下去，你们知道吗？哇，快看，我的爱尔兰芝士上桌了，到嘴里就化开了，真的是特别丝滑，而且回口有点酸酸的，就是不像是我想象的那么厚重的芝士的口感。还挺轻柔，然后里面那个酸酸口感挺解腻的，好幸福哦！不错，挺爽口的。这摆盘真是彻底融化老夫的少女心啊！你看这个摆盘有没有一种到法国享用甜点的感觉？然后它这个闻上去有一种淡淡的茉莉花香，好想要尝一下。扑鼻而来的茉莉的香气，来一勺带这个杏桃酱的，这个杏桃酱酸酸甜甜的，然后丰富了它口感，而且我刚才还想说呢，这个茉莉慕斯啊，有点像我们在外面吃那种抹茶慕斯，但是它比抹茶慕斯更多了一些茉莉花香的清香，这个跟刚才那款蛋糕比更轻盈，更清爽一些。上桌了，上桌了，颜值超高，这个是舒芙蕾芝士的，然后这个是他们家的花尖瓷。先来品尝这个舒芙蕾芝士吧，它蜂窝感更重，奶香特别浓郁，这个蛋糕应该算我刚才吃的这3款当中甜度最低的一个了。哇！钻鼻子的酒香气，它的口感其实是很多层的。它蓝莓果酱的酸中呢，夹杂了一点点那个不知道是朗姆酒啊还是白兰地啊，我也不太懂酒啊的酒香味。然后酒香中又夹杂了一点黑巧的苦味。我觉得刚才那几款如果说是少女型的蛋糕慕斯，这个应该就是少妇款。我还小，吃不了少妇款。现在我要表演少妇享用蛋糕了。下午茶吃完我都感觉我都困了。现在来点评一下这家店吧，我觉得吧，就是它的颜值，刚才你们也都看到了，都相当高，对不对？而且人家摆盘一看就是专业级别的。刚才真的恍惚间有一种置身在法国享用甜点的感觉。Bonjour。然后呢，我觉得我个人会最喜欢最开始那个芝士慕斯的。然后如果你们喜欢酒香，可以试试我最后那个花尖紫。喜欢不太甜的，可以试试那个舒芙蕾。甜点是可以给人幸福的感觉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去下一家。我跟你们说，今天不仅天阴，还风大。哎呀，北京今年都没有下雪，我很不满意啊，有点差事儿啊。我也还没来过这个华联呢，看一下我要找的那个好吃的在哪儿呢？走走，我们走去吃好吃的分面店。啦啦啦啦啦！之前有人留言还让我去尝尝西贝他们家新出这个新品。这位先生，你敢接受我的挑战吗？你笑啊，严肃点。干嘛呢？一个个的。啊，我要穿过这条长长走廊迎接我的这个。哎，到了，就在前面，我看到那个标牌了，你们看一下。哦，就是这个叔叔啊，就是这个叔叔，然后这写着晚叔，各种的粉啊、面啊啥的。今天点点招牌吧，尝一下好不好吃？你在拍什么？没有，我就自己拍着玩。蟹黄面26。好的，来个蟹黄大虾面，对，就是那个，你们看一下，这儿，蟹黄大虾26，来个这个吧。我的这个蟹黄鲜虾面上桌了，我跟你说，这是海碗，然后这面条感觉都是那种宽一点的，很筋道。然后这虾超大一颗，然后再看这个是金牌牛肉面，我刚才加点了，实在忍不住，因为太香了。店里面的每个人好像都点了这个，面条的粗细度跟那个金牌跟那个鲜虾的是一样的，然后有这种大颗的牛腩，哇，好有食欲啊！不行了，我要开动了。我跟你们说，为了给你们看清这2碗面，我真是煞费苦心，现在坐在一个也就一听雪碧那么高的一个垫子上面。然后现在先吃这个清淡一点的吧，这个蟹黄鲜虾的也是我朋友推荐给我的，闻上去就是很鲜的味道。好鲜啊！面条挺筋道的，而且看上去，粗细不均匀，应该是手擀面。
汤头吃不出什么蟹黄的味道，可能也有一些浓汤宝吧。现在吃完面来尝尝这个虾吧。哇，虾油流出来了。有一点苦涩，应该不是活虾。这个虾肉还是挺紧的，但是吃到后面真的有一股泥土味，我觉得不是很新鲜。现在尝这个金牌牛肉面，我看店里的客人都点了，所以我也忍不住点了。它更像那个酸辣粉，就是麻辣火锅的底料。哎，真的是辣的，跟我想象中那种红烧的牛肉面的底料是不一样的。喝一口它的汤头，麻香气更重一些。哇，这是来自四川的一碗面。然后尝尝这个牛腩，瘦肉偏多，一丝一丝的。这个金牌牛肉面是32块钱一碗。刚才我不是吃了一块牛腩吗？里面还有一块。我觉得它的牛腩有点过干过柴了，没有什么汁水，然后咬上去有一点硬。这块也是牛品的一种。他们家还是面条比较优秀，还有这个料。最后一口。幸死你的这个美人，你告诉我，你觉得刚才那款面怎么样呢？我觉得吧，刚才那个晚叔那家面吧，我觉得这家店主要赢在它确实便宜啊，便宜量大，然后面条还可以，总体来说不是特别推荐你们过来，你觉得呢，主持人？好，谢谢这位热心观众的参与，我代表栏目组衷心谢谢您中肯的建议。耶，我阜成门的打卡到这里就正式结束了，一共打卡了2家店，然后下一站我们车公庄见喽。哎，我今天开车出来的，我这个得回家了，我妈等我吃饭呢。哎，这车不错啊，挺红。但是我自己这车呢也不次，行吧，那我们就车公庄见了，拜拜了各位。